家好，我是国际交流学院2007级学生玉哲。我是国际交流学院2010级学生文光。我们在印尼为母院送来祝福，祝国际交流学院人才辈出，代代强，淘尽天下似海洋。祝你生日快乐！光光，你去哪儿啊？不管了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拜拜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